大家好，我是梦想，一人一车骑行去新疆。今天从白狼镇出发，前往五岔沟镇。从白狼镇出来，骑行了大概8公里，我到了白狼峰。在白狼镇出发之前，还遇到一件特别感动的事情。我今天早上把自行车从旅店推到外边，然后把装备都收拾好。紧接着呢，我就回房间，又拿我的这些驮包。我一共有4个驮包。当我回房间拿最后2个驮包的时候，我下了楼，发现我的自行车上多了一些东西，就多了一份这个麻辣烫和一袋面包。不知道是白狼镇哪位好心人，在我收拾装备的时候给我挂到我的车把上的。看到这2份东西的时候，我就问旅馆老板娘，因为老板娘当时在摘野菜，她说她没有看到。我就找到这个麻辣烫店，然后麻辣烫的老板说中午吃饭的人很多，然后他也不认识。感谢好心人送的东西，没有当面说一声谢谢，特别不好意思。然后拍一个视频，希望您能看到，感谢。今天骑行了42公里，顺利到了内蒙古新安盟的五岔沟镇。我今天找到一处特别漂亮的露营地，太哇塞了！我今天就决定在这里露营了。本来想在这里搭帐篷，但是风实在太大了，我就把帐篷挪到了那里。我把帐篷呢挪到了这里，这里风还小一点。准备做饭，露营的地方已经搭好了。今天是6月9日，我骑行到了内蒙古新安盟的五岔沟镇。此时此刻，现在外面的温度8度，所以我又把很久没有用的热水袋又用上了。希望今天可以睡一个好觉，大家晚安。